这里面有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哈，就是我们只知道我们是在读书，对。那大家觉得听书是一个什么？听书是一个娱乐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可是你再回想一下哦，确定是这样子吗？其实你们都是听书的，我还不确定你们是不是读书的。好，那所以我们第一步是这样子，我们就直接想，因为今天时间很有限，我们就直接讲答案。好，看书、念书、读书、说书、念书、听书是这样子来的。好，所以学校老师念书给你听，说书给你听。好，这两个是不一样的。好，这种念书是怎样？他把他的心得分享给你。好，那所以你今天就很枯燥无味，觉得很深刻，听不懂。那这一种说书呢，是讲的很啊，说的比唱的好听，就像那个什么现在在市面上那个什么那个于姐是还是什么，就是那个吕杰，还有这个以前的那个台北的补教名师，这些人他们就是把他说的比唱好听，就小朋友真的喜欢去听书。那另外一种就是比较辛苦的，从看书、念书、读，这个我们去年有讲过，看书、念书、读去自修自己读的，像我们这种都是读书。那这两个有什么差别呢？我们这边就先这样讲，就是上课其实你都在听书，这个听哦，你会发现这个听的这个里面的耳朵旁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在里面，聪明的聪啊，有没有这个东西？她是李小妹，维亚，她那个是什么东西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这边小朋友有没有谁写到听的时候，突然发现里面有个王字？那也是任，责任的任的一个字。王跟任其实都是一样，所以表示这个听的人呢是什么？是一个人。那读书人这边呢也有一个很奇怪的字，士。士农工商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管仲把它分出来，士民之首。也就是说，人可以分成4种这个行业，就士农工商。所以今天你既然在这边决定你要读书，你就是要做一个读书人，这是你的职业。你的职业是什么呢？去买卖你的言论。这怎么买卖？去说给谁听？说给王听。大家注意到一件事哦，孔子是至圣先师，是不是？孔子的学生，我们读《论语》有没有看过哪个学生在读书的？只有好学啦，没有读书的。孔子都在说书啦，他就是苏格拉底式的。那根本没有书啊，那个时候书是竹子啊，对啊，那没有那么简单的，只有王才有书，他也不读，他叫人家去读，因为他没有时间读书。所以这个东西完全跟大家想象的不一样。一开始要打破你的观念，读书没有那么简单，它是一个士大夫。那你就说，那我如果不是士大夫怎么办？农工商还是要读书。真的不行的时候呢，很简单，就是听书，就去补习班。所以在南部考台大医学系，为什么考不赢北部？因为北部的补习不是北部的学校比较好，北部有好学校一定比南部多。可是南部也不会差，两个学校其实差不多，差在哪里？北部的补习班比较好。对，重考生，台大医学系重考生，像我们那一年我们台大医学系105个，有70个重考生。全全国剩35个去分一分，建中跟美女占掉20个，剩15个，全部归业啊。对，我们道明又分了5个，其他学校都一个、2个，这台大医学系就非常难考。然后那一年后来才知道，高雄医学院120个不到10个是应届的，有100个是重考的，那你怎么会有人得到呢？那些都哪里来的？所以最近有一个最新的新闻嘛，台大电机系都哪里来的？他如果是只考，都是补习班来的。那这边就解答了，因为他听书比较快。没关系，那你说，那我为什么要当读书人？因为听书只能听到此为止，就只有到补习班考到有补习班的。那你要再去，假如说你要当建筑师，最多建筑师补习班考照，在后面就没有了。医师呢也是这样子而已。你可能就要去什么？去医院去实习见习。那这个东西就是为什么要做读书人的原因。那所以在大家还在讨论，你看大部分人在讨论什么？这个 level 为什么要读书？其实小朋友第一个想到就是我为什么要读书？对，好，我现在告诉你了，因为你是什么？这是你的职业，
你要来卖什么知识，变成你智慧，好，我去说书给人家听，好，卖知识。第二个，很多人在讲啊，你就是记忆嘛，怎么样去记忆嘛？我告诉你，记忆很有趣哦。记跟意是一件事还是两件事？你看到一个中文的词有2个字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把它想成一个字、一个意思，它常常可能是2个意思，可能是多种意思。记忆我就跟大家讲，记跟意是2件事，一个是记，一个是忆。好，第3个，考试怎么办？我们不要考试啊，很多人都说我们不要考试啊，哦，人本啊，不要考试。对，考试它是有它的目的的，不是一定要考试的。哦，好，那我在讨论的是什么？就是既然要考试，我们要注意的是什么？是大考，不是小考。哦，小时了了，大未必佳，加一个字，叫小考时了了，大考未必佳。哦，就是刚刚洪同学在讲的，其实不是道明的问题，是因为我在国3的时候我就发现小考跟大考是不一样的。小考我绝对考不过洪志和了，因为他们都接近满分啊。你现在去看你们班的班排前3，他都接近满分啊，你又不能把他干掉，又不能随机杀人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把他干掉，而且就转班就好，转班就是班排3的啊，转校就是校排3的啊，但最后还是要遇到一起啊。哦，所以他这个东西的话是很有趣的东西，是它重点是在大考。好，那小时候呢，我爸爸妈妈说啊，你赶快去看书，或者说你赶快去念书，或者说赶快去读书。看书、念书、读书很不同。你把它混在一起的时候啊，那是聪明人。他看书的时候，他就可以怎样？他就可以买知识了，就一目十行。我一看以后说，可以考试了。哦，所以每次哦，我们以前小学、国中的时候就这样子，老师说，谁常考，谁最高兴？洪志和。我是第3高兴的，因为我是在班排前5名的，对，我是前5高兴的。而其他后面的吓死了，才在看而已，你就要读书了。那个读书就是考试。因为那个买卖盐，还没有经过这个新鲜的心，哦，所以这个东西啊，中文非常有趣。那我这一套理论呢，叫做什么？叫做中文哲学，利用中国的字，可以想出很多东西。好，我们来讨论学校。好，我刚刚讲过了，学校就不是一件事，学校是一个地方，可它里面有2件事，一个叫学，一个叫校。好，那外国人呢，他不知道破音字。他就不知道这个东西叫教。学是学生在学嘛，那老师在干嘛？老师在教学嘛？不是，他是参与学习，但重点是校正。现在有没有在校正？有啊，以前我们那时候就打，现在告诉你答案啊，这是不行的。现在告诉你说，你98分哦，很厉害，只差1分了，不是这样子的，是你这么聪明，这么厉害，为什么还有2分是错的？你一定发生什么问题？越聪明的人，越厉害的人，他发生错误就是越可怕的，因为他连他那么聪明，他都会发生错误。一般的人很简单嘛，你考60几分就是很简单，没念嘛，那个原因很简单啊，你没念啊，你都念了，你那么厉害了，结果你还错这一题。那这个东西如果发现了以后，就可以增进人类的智慧，智慧以后就会变成知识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以医师的身份去开补习班的一个想法。我们我们这个多讲一点没关系。我们在医院里面来的病人啊，我可以挑10个最健康的，然后说，这是我医生诊所啊的前10名，被人家笑死，他本来就健康的啊，对不对？真没有道明的老师啊，不太多。道明根本就是全部把全高都是最聪明的抓过来嘛。那当然他怎样，他的outcome会好啊。当然他不是，他当然还是有很棒的一个教学的一个环境这样子。这是我的说辞，对不起。那所以，在医疗上的时候呢，我们以前在台大看过一种老教授，他就是骂病人，你怎么把生意搞成这样子？我在跟看病人。所以补习班跟学校的大不同是什么？去补习班的是功课好还是功课不好的？功课不好的。这时候出现一个问题啊，这重点哦。你如果功课不好的，你到了补习班去的时候，然后老师还叫你说你要用你的脑去想，你就完了。我就脑不好才来补习班的嘛。
是不是？所以数理化不好的，他永远都会不好。为什么？你还记不记得老师叫你说什么？怎么解题？第一步要什么？来，那个妹妹叫什么名字？我又忘记了。维亚。好，这次我应该可以记得。维亚，你的解题第一步要是用什么？是不是叫你去想？是不是用你的脑 ？OK 啊，洪志的脑可以啊。我那时候脑就不行啊，就是发现我不要用我的脑，因为我跟他脑比不过，就用别的方法。电脑会不会想？电脑是不会想的，就是每天科批在讲的 SOP， 它是一个软体程式，进来就照那个步骤下去解题。它不是只有背公式而已，公式是其中的一种方式。程式里面的公式是程序，它程序很重要，你的第一步弄错，后面就整个都完蛋。真正的，而且我们现在的考试制度它不太考难题啦，它难题只有最后面一点点，就大部分题目啊都在正常的程序里面都可以处理掉。也就是说，电脑可以处理的事情，人脑就应该可以处理。好，所以我们的整个读书法就是朝这个电脑的程式来。我要注意一下时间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讲就是，你到底是不会看书念书还是读书？当然读书是结果啦，就是考试。可是他可能是在看书的地方发生错误，或念书的地方发生错误。那你要知道什么叫看书，什么是念书，你一定要给他定义。那你是不会记还是不会译？好，维亚，我问你，考试是考记还是考译？什么？译，对。考试是考译，所以一直教你怎么记有什么用？对呀、我们这样讲，好，你爸爸在露出惊讶的那个，对，你爸爸一直说他读书读不赢我们，不是，你不是读书的，你是看书跟念书都搞错了。你如果跟记跟译哪个要用心？译一定要用心嘛，可是记可以用心，也可以不用心，你可以用脑去记，可是你也可以不用脑记啊，用什么记？就笔记啊，就这么简单啊，用笔记起来嘛。考试最要稳的是什么？就是带小抄进去嘛，那不就是笔记嘛？那只是为什么要译？因为不能带进去嘛，对不对？那不能带进去的，它就只有时间差了啊。你在当场看跟怎么在考试前看一下，效果差10%而已啦。但是你如果没有小抄，你考试就没办法。只是呢，会直接从看书到读书的人，他在念书的时候，他直接那个小抄就已经在心中了，他就把它记起来了。他就把它记在他的脑中了。你没有记起来，你记在课本上，所以爸妈说你有还给课本了。那怎么不还给课本？就把它笔记出来啊，课本就可以丢掉。可是这时候出现一个很可怕的事情，大考。你说哇，大考要做多少笔记？那反过来讲，如果大考你不做笔记的话，你要带多少本书去啊？所以如果你现在是高1、高2的学生，以下的学生，你现在运气好，今天马上就会有收获了。至少在备课上面就处理掉，就是要塞进档，把它变简单化。郭台铭怎么去管他的整个企业？他就是管那几个10个干部而已啊，纲举目张。你的笔记的目的就是要纲举目张。他整体的目的就是要帮助你念书，就是要帮助你的记忆，帮助你的理解。否则那个笔记没有用。那如果你学不会这个笔记方法，你就只好去哪里？去补习班。那这个补习班老师不行，你就换一个。什么样？说孔子、孟子通通来，老子啊，有没有？墨子通通来。对，听最后就想说，还是喊妃子最好，为什么？就砍头最快。不会念就砍头啊，对啊，那大家就会念书了。所以就到你以前就这样，就拼命打嘛。我们今天再跟肖老师讲一个笑话，说为什么我们现在要废掉那个美术班跟音乐班？因为你学生找来以后啊，每天打到手都不会画跟拉起来。那是以前的笑话，肖老师现在没有这种事了，对。好，所以那这个东西，我们这个本来都是这个西西都是这样子啦。所以其实我们先讲什么叫学习，学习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从别人学习就不是自己而已。我们讲的学习就是他人的经验跟想象中，因为我们自己的经验跟想象下在，那可是很多人就很可怕，他就会发明很多很好笑的经验跟想象，所以现在就会有很多有趣的事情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接一下。喂，这个打不通，他就一直联络我。你晚上要赶到台南。这个学习的主体是这样子，它就是
重点不是知道跟认识，这是第一步骤而已，它是智慧，但是智慧是考试考不出来的。好，那可是为什么你说那考试为什么会找到有智慧的？因为我们的智慧用来什么？解决了这个什么学习的问题。在台湾这种很竞争激烈的地方，最后为什么我可以胜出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有学习的智慧，我不是有真正的智慧，我为了我要克服去击败别人，所以我用我的智慧去学习，这是很吊诡的事情。好，所以我最后的智慧是长在学习这个智慧上面。好，那学习的主体其实是谁呢？这个就是学生跟老师。可是你看在台湾，如果是你是医生的话，你没有把病人看好，你就被病人骂喊蛮啊。而且在学校你敢骂老师喊蛮？对，你看王建民投不好，他就换教练了。对，因为王建民他是一定可以投得好了，那他在台湾投得好吗？一点都不好。那所以老师非常重要。那但是所以台湾的老师跟学生都有很大进步的空间。这个台湾的老师还可以再进步很多很多。好，那另外它的载体就是什么课本，是课本，课题载体。那这个我们就不仔细讲，因为这个东西是属于这个研发教材的部分。好，那所以刚刚讲了，如果你不读书怎么选择呢？就听书啊，早就有人就这样做了，就去补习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会很看不起补习，或者我们的正统学校就说你怎么可以去补习呢？在学校好好听就好啦。念书跟说书的方法不一样，因为补习班它为了生存，它要怎样效率？那这个是有好坏处的啦。但是这是另外一个选择。所以我的小孩，我们的方法是这样子，他现在私立学校先跑了，所以他在高二的时候他已经全部都念完一遍了。就他一考发现不行，他赶快去补习班再听一次，他有 second chance， 然后他再自己再念一次，这样他有3次。其实我们以前在道明就是这样子的，就3次。道明也是这样子，就是快速的，尤其国中部就是这样做，因为很早7早8早就弄完。对，所以古时候呢是读书的主体是士大夫，那现在的主体是什么？是学生。那学生怎么跟士大夫比？这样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们今天叫小孩子自己去读书，是害死他的啦。对，你一定要教他怎么读书。好，再来一个，古时候的听书是士大夫讲给国王听，今天是老师讲给学生听，这两个级别差太多了。我们老师不是真的士大夫，学生也不是王，所以它会出现很大的一个落差。那这个落差会造成什么呢？就是老师的教书是没有办法帮助学生读书的。所以我们在道明的时候以前我们导师已经过世了，所以我今天讲，其实我不是他是很厉害的老师，他当时就已经发现了，他会把我们这些班排前5名的叫上去，说，你讲一下你怎么念书给同学听，因为他也不知道怎么念啊。对，同样第1名到最后1名都是他教的对不对？他教法是一样的。然后说，你们来讲一下。其实后来我们就发现，那个念书你这样讲也没有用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读书它是很 long term 的事情，它有点像武当少林一样。我教个依照办事，你是马上可以学会。可是你真的要上台比武，然后打败全部的人的话，你那个没有在武当少林蹲个10年是弄不出来的。因为刚刚讲的读书就是一个什么？就是一个职业了。好，所以以前的孔子、佛陀他们都是什么？都是说书人。对，他的弟子都不是读书人，都是听书人而已。那这美国现在就是用这种方式。好，那这考试的问题就是，我们人生有3大考试，升学、就业跟证照。那外国人把它在升华，因为我们以前中国人这样，考过考试以后你就是官了嘛，县官了，所以你怎么颜如玉、黄金屋、钱钟书就来了，功德名利就来了。那外国人用什么方法？因为外国没有这种制度，他没有科举制度，他用的方法就是智慧财产权，写书罗琳著作权，发明专利，那个翁启惠，100多项，100多项，你知道要多少亿吗？对，然后再来就是还有一个就是商标，做生意的人靠商标他的智慧财产权。所以这是外国人用的方法是这样子。那我们一般的人会遇到的是大考，所以你考的是义。然后大家有注意到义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，那我们就往下再走，没关系，我们后面其实都可以讲到。那记忆是什么呢？我还是要用说文解字。刚讲了记就不一定用什么脑跟心因为记根本就没有脑跟心嘛，它是自己的言论嘛。
什么叫自己的言论？就从外面进来以后，从耳聪目明，从你听的或读的。刚刚是不是讲？所以聪明人是什么？其实聪明是两半哦。明的是什么？是读书自己读进来的，聪的是去听来的。好，所以经书读书都是可以，都是OK 的。重点是你读进来的东西你怎么记？那聪明的人他放在脑里面，可是再聪明，我在台大医学系看过了，过3年他就忘了啦。我们班排1的过3年也是忘了，对他放不下，因为是 RAM， 那哈 D 就不见了。这个眼睛看了以后啊，手写做笔记，写在纸上，写在电脑里面。好像有一个东西叫电脑，就可以把它记起来。然后呢，忆其实很有趣哦，震撼的撼有2个心，回忆的忆、记忆的忆也有2个心，所以它是用一个心去另外一个心里面把东西找出来。那找出来的东西是你的声音，因为当初那个声音是自己用自己的言去记起来的。好，所以这个记忆的基本的一个程序就从中文破解了。好，就是己言心音心。好，所以我们在加强回忆的时候，加强记忆的忆的时候，是利用回忆找出事情去补忆。也就是你不要急着去忆，你先用笔字记一下。那你第一次看书就看完了，眼看手写，哦，这就是看书，眼看手写。哦，第2步就是收集资料、整理资料、留存资料。第2步呢，你的记忆的部分就要做忆的部分就好，就念书的部分就要做忆的部分。好，你去回忆，找不到了再去记忆，这时候把它记在脑里面。好，第3个读书的时候就这样，就是现在读书的部分，其实考试的部分补习班都做很多了。哦，各种遇到各种题目怎么去应变，那就是套招了。好，那前2个步骤就是这样做，那非常快速。你看书也不用怕没记起来，那你回忆的时候你也不要怕什么，没有字，因为我们常常会这样子，读完书以后就发现，这想不起来了，又很担心，很懊恼。其实错了，当你在回忆的时候，发现你这个东西是忘记的，你就有收获啦。是不是？其实后来我们考试就考到最后，我们以前英文老师就是讲说，你一个英文单词要忘7次啊，那才是真的记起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忘的时候，你才会真正仔细去看那个英文单词。哦，讲到说knowledge 怎么写？你觉得平常这个很简单 knowledge 啊，可有一天你就突然就忘记了，那你会去仔细去看，你就多记了1次，你去分析你忘记的是哪一个音。可是你一直都很会写，突然有一天你忘记了，你没有办法再回忆了，因为它就忘记了。因为你从来没有回忆过，哦，这个很有趣的事情啊。好像例如这个维亚，你的爸爸叫什么名字？你有没有记过？你有记啊，你不用记啊。可有一天你忘记你就惨了，因为真的想不起来，因为你没有回忆过啊。对，那还好你应该同姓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只有照姓有长相起来，对。哦，所以这就是很有趣的事情啊。你忘记，我那时候很可怕我在很忙的时候，我突然忘记我妹妹啊的2个小孩的名字，我只有1个妹妹而已。哦，就是堂妹不算，就亲妹妹只有1个。